来看前总统戴准备的后生高雄市员陈志忠，因为洗钱罪要互抓去关咯，未来冇可能拢袂当去选举哦。陈水扁之前有去总统府定情，今仔嘛阁来到台北参加一场洗钱罪修法的研讨会，针对媒体问的问题哦，今仔早起陈水扁并无回应。 要开始了，好，要开始了。面对媒体追问陈志忠的请款案进度如何这问题，前总统陈水扁拢无做正面回应，只讲研讨会就要开始，马上进入会场。因为伊后生高雄市议员陈志忠触犯洗钱罪，按算在伊入监服刑。陈水扁顶礼拜星期去总统府请愿，批评触犯洗钱罪将心明参选是误解立法宗旨。特别透早亲身参加洗钱罪修法研讨会，讲是阿扁第一摆参加采访。 除了刑法以外，你又在行政法搞个直头公检，这个简直是，我跟你讲，这是大于1年级的华丽课程。这个案子就属于不成熟的法案，啊，我预判呐，应该立法院不会过了，啊，所以也免伤担心啦吼。 这场研讨会由陈志忠担任执行长的新台湾国旗智库举行，参加的专家学者批评民进党立委联署提案的选罢法修正草案，对触犯洗钱罪将心明参选的修法内容是违反的修法，也无符合比例原则。 陈水扁专程详细听，过来做笔记，有时点头认同。那修法通过，陈志忠也无法度过参选。知道他要去参加研讨会，他没有说要接受采访。我们了解他没有接受采访，再看怎么处理啊。 台中高校表示，陈水扁有机会参加研讨会，是不是受访会阁进行了解。另外，去总统府请愿代志表示，议员在调查当中，调查结果会送矫正署核定了后，才对外说明。记者综合报道。